有个台风来，花园前面的大王七里香被台风吹得连根拔起，这次决定来拯救一下我的孩子们。他是海 Coki 的真粉，什么工具都要买一下，希望不会把它玩坏喽。那你告诉我怎样的存货会锁崩？叫你不用存货。偷玩老公的玩具。哇，本人看起来刀锋蛮利的哎，全新的未使用，炼巨人。跟我锯面包的刀子一样，有个安全钮。Let's go！ 终于遇到一个问题，感觉是有很多刀片选项吗？我不确定我要用哪一个，会不会用坏呀？先试一根，轻松哎！之前都用那个剪刀修剪，超级累。先把它们全部锯同一个高度，再来慢慢的修。第一边完成，现在来锯另外一边。啊？哎，你没有生气哦，我偷完呢。不然怎么办？那你多没喷血就好了。给他用好了，另外一边给他用。不要这样子很幼稚，你回来的正好哎，刚好可以让你玩一边。哎，不能锯到太粗的哦，伤到你的。要相信 High Coki， 要相信 High Coki。这边杂草可以帮我拔一下吗？因为你手比较粗啊。Before After，希望我的植物们呢可以平安的度过这次的台风。拜拜。